词，大家都自以为很懂，然后呢就开始滥用，到大家都当医生了，真的，到最后就会很深的刻板印象。比方说我蹲下站起来，头回来啊，你贫血，对不对？老人家红素不够，对，要多吃菠菜。对，但其实有可能是姿态性低血压，不是我们刻板的印象。对啊，别人怎么讲的，然后我们就好像就认定是这样子。对啊，不要讲说以讹传讹，啊，就是讲的一些症状就会大概是怎么样。对，我们现在聊嘛，正视这个问题。是，大家就自以为归类，所以今天百大医师系列呢又推出了新单元了。好，根据我们医师们多年行医的经验来分享。又到了百大医师排行单元喽！你常分不清咳嗽到底是感冒还是其他问题吗？常拉肚子竟是妇科疾病？抽筋原因也跟你想的不一样？哪些症状最容易搞错？就让今天的医师好辣告诉你。百大医师排行最容易让人搞错的症状，我们来看第5名是什么？第5名来，咳嗽以为是感冒，咳太久小心是肺癌。哎呦，那么严重，好可怕！我靠，这一下就要到肺癌了。对，我有一次就是感冒，然后怎么看都看不好，我已经换了3个医生，然后怎么换就是可能有好一点，然后又开始流鼻涕，然后流鼻涕好了又重复咳嗽，然后咳到我就觉得很夸张，想说会不会是自己2确这样子。然后有一次我就是跟我女儿去朋友家帮他们整理东西，那整理东西就戴口罩，那我第一次感觉到说。天哪，我是比确诊还不舒服那种。我想说，是不是因为我戴着口罩整理家里，我就把口罩要拿下来，走去阳台的时候，不到5步路的时间，我就晕眩，就是我眼前是黑的，然后我就整个晕过去。然后后来我朋友跟我女儿把我送去急诊，然后医生帮我拍那个 X 光，他才说你是感冒流感并发肺炎。可是我这几天还要继续工作，他说不行，就是要强制住院，整整住了1个礼拜。而且我出院之后那3个月哦，我只要一大笑。还是吸到冷空气，我就开始喉咙好痒，哎呀，就大咳，这样就很怕人家以为我是确诊。现在疫情已经好很多，但大家还是对咳嗽还是会害怕。还好，现在我觉得好多了啦。啊，而且现在咳嗽都要解释解释，早上化妆被口水给掉，对，或者是被口水，然后狂咳，不然大家会吓死。要先给大家一个观念，单纯的感冒通常5到7天会好，是对，所以。然后包括你打喷嚏、流鼻水、喉咙痛啊，最后比较会好了，最后会好了才会是咳嗽。所以一般大家就觉得咳嗽会咳很久，对，因为我们病毒跑到我们身体里面的时候，会先从鼻子、喉咙开始，最后到气管啊，然后所以鼻子、喉咙就会先好，啊，气管呢它恢复又会比较慢，会咳很久，就是因为你的气管发炎的太厉害，在恢复的时候太敏感，太敏感的时候你又会一直去咳它，对，你好不容易长好的那个呼吸上皮啊，气管会。上皮会长好，还没长好你就把它咳掉了，所以它那个痰就会一直卡在这边，你就会很痒，又会一直想咳。我们只要用对药，然后好好的有耐心，基本上咳嗽很快就会结束。对，所以要记得，如果你自己感冒有超过1个礼拜有症状，包含咳嗽，你一定还是要去看医生，因为有可能没有感冒有咳嗽，那就可能要找那就是肺炎。那你更要注意了。肺炎，人说白天都不咳，晚上睡觉才咳。对，这个就是有很多原因，因为咳嗽，我简单讲。从头到脚的任何疾病都可能会导致你咳嗽。最近就有遇到一个，就是他说他吃饭完会咳嗽。吃饭完会咳嗽。他其实是脑部有一点退化，有点帕金森氏症，然后他其实吃东西的时候会呛到，呛到他就会咳。对，啊，有些人是晚上睡觉会咳。结果是气喘，然后像我现在就分享的一个病人，对他是一个40几岁的一个上班族，没有抽烟，没有喝酒，就像之前啊，就是有确诊的时候，大家很严重，就发烧、喉咙痛，对，然后接下来就开始一直咳很久，然后我们帮他治疗的时候，就治疗完1个礼拜，他还是在咳，这应该是长新冠症状，就会一直咳嗽，然后想说啊，总有一天会好，对，可是过了1个多月之后。他跑回来了，说：“医生，我给你看我的手机，我早上咳了1块这个东西。那我一看，超大的血块，我就觉得这个一定有问题。我请他赶快去医院看，我就发现他的肺部右边靠近支气管的地方长了一个很大的肿瘤。对，检查出来已经是第4期的肺癌了。哇，对，这个算是一个比较特例。
对，因为其实肺癌对我们来说其实很难诊断，因为一开始其实它不是以咳嗽来表现，所以如果咳嗽你伴随着有第一个咳很久，超过3个礼拜，一定要去看医生。再来，如果你伴随有一些胸痛或者是胸闷，这个也是要去看医生。另外，比较严重就是你咳有血丝或者是有血块。这个就一定要特别注意，可能真的是肺部有什么特别问题，要不然的话就是咳嗽，通常1到2周的话一定会慢慢改善。对啊，如果真的是超过3个礼拜以上，建议都去照个胸部 X 光，我们要确认一下肺部有没有问题。对，讲到咳嗽哦，应该很少人想到会跟心脏有关。我就分享一个案例哈，也是一个年纪不是很大，30几岁的男性哈，他就是一阵子，最近这次觉得咳嗽咳得比较明显。哦，那当然一开始因为疫情期间嘛，大家都觉得是不是确诊，然后筛了几次都没有，就想说就一般感冒就不理他嘛，在2个多礼拜一直都没有好，而且开始有一些症状，譬如说他开始走路爬楼梯会觉得比较喘，他就觉得不对，然后脚开始水肿，就是那种压下去像米糊一样会整个凹下去的，完全不会弹起来，到最后是他晚上咳到说他只要一躺下来睡觉就一直咳咳到要坐起来才能办法睡觉。所以他最后的大概1个多礼拜，他是这样睡的，他每天在床上这样睡，因为他躺不下来。到后来他实在受不了了，他就去诊所看，就诊所医师那诊所还就是蛮大间的，有照 X 光，一照 X 光就跟他说你这个是心脏的问题，赶快去大医院心脏内科，就转到我们医院来，就一看他的心脏非常大，对，而且有明显的肺水肿，这个就是典型的心衰竭的症状，就是你心脏功能已经退化了，所以。心脏的功能是什么？心脏其实是像身体的一个帮浦，它一直在挤压我们身体的血液，把血液送到该去的地方。当你这个挤压的力道变弱的时候，那个血液就会累积在心脏或者它周边的器官，包含肺部，所以心脏会越撑越大，因为里面充满了血液，然后旁边都是肺都会积水，因为排不出去的血液就会累积在肺部。这个肺部就有点像海绵嘛，对不对？那理论上它的海绵的孔洞是要装空气的，可是它现在里面都是装了水，所以变成说它能够气体交换的地方少了非常多。那有人就会问奇怪说，为什么他的咳嗽只有晚上有？他很奇怪，白天不太咳，他晚上特别容易咳，躺下来特别容易咳。因为我们肺是直立的器官，当你这样站着的时候，就算有积水，它也是淹在下面。对。但是你躺下来的时候，你就几乎整个肺都淹在水里面，所以你会觉得特别难呼吸，好像溺水一样，所以他一定要爬起来。所以这都是很典型夜间咳嗽、端坐呼吸，这都是心脏衰竭的症状。所以后来我们检查之后，发现他心脏功能真的很差。我们心脏有一个叫超音波的指数，就是看你心脏有没有力气，力量够不够。正常要50分以上，尤其年轻人至少要60以上才算心脏有力。他做起来大概只有20分，就他心脏非常的没有力气，在这要动不动的。那为什么会这么年轻？其实还是源自于三高。跟他这个作息不正常，就是有红字没有特别去注意，久而久之心脏功能就退化。所以后来这个先生，当然我们先治标嘛，先赶快把身体多余的水分啊这些症状赶快处理掉，他就好很多了，心脏也缩小，人也比较不会喘。但长久下来，当然还是要控制三高等等，让他未来不会复发。咳嗽，看到没有？不要以为就是感冒，对不对？肺癌，我告诉你，不叫肺癌，就是它有很多的问题状况。刚才讲了很多案例，而且亮宇说的是从头到脚有一些问题都会引起什么咳嗽。可以先挂号吗？你可以吗？我很怕我夜咳啊。夜咳啊？对啊。哎呦！我一直觉得是不是冷气太干，我在旁边去放一盆水，要放一盆水睡觉了，可是还是会咳。那你赶快去，好不好？不要肥大啊！来，我们下一个看的，下一个 Top 4，脚酸就是体力差，小心可能是血管压迫。哎呦，这个卡那一波尴尬。我自己就是这样的状况，因为我非常喜欢运动，但是因为常常拍戏的时间很长，你不可能说去到很远的地方爬山。然后我自己最喜欢运动就是爬山，然后那时候爬山的时候，我就想说今天终于休假了，我要好好给他爬一下。我就是选择一个非常难度很高的，上升要大概700公尺，就是那种手脚并用的。我想说爬完，我今天就可以消耗很多卡路里，可以大吃特吃这样。结果我回到家里面的时候，真的是累了这样子，疲累。我想说算了，泡个澡就差不多可以休息了。隔天起来的时候，通常都应该会有乳酸堆积这种状况。然后乳酸堆积，我想说应该会微微的酸感，然后我就想说，应该今天会有一点酸，但是那种酸感我形容不起来，跟以前那种感觉不太一样。到第2天的时候就更明显了，然后甚至还带一点点脚麻，
就是我踩在地板，就是你可能踩着的时候，你就会感觉得到，就是那种脚的那种不舒服感，就感觉血液过不去。接触地板的时候，你会觉得说，哎，奇怪，就是你也没办法站着工作。然后想说这种状况，如果说在2-3天，我就要去看医生了。果不其然，2-3天越来越严重，本来只有1只脚，然后开始2只脚都有这种状况，赶快去中医师看。然后去到医生那边的时候，他就这边按，我明明就是脚麻，但是他不是按我的脚，他就是按我这个骨盆这里的位置，然后就按的时候压到神经，他就问我说：“你这里会痛吗？”然后我就好痛好痛，就他有压到一个位置，然后他就说你的骨盆的位置是有移动的，然后我就想一想，他就说你有什么外力撞击吗？我想到我之前就是工作的时候有一次在跳舞，然后从舞蹈老师的肩膀上面摔下来，然后屁股就直接着地。那时候我也后面没有再继续就是做复健，然后就是这样的状况很不舒服。然后我那天爬山也是爬得太用力了，然后这样的状况，我的骨盆就是肌肉很肿胀，然后把我的神经这样压迫，然后医师就说，就是因为你这样压迫感，所以你才会有这种脚酸脚麻的状况，并不是你乳酸堆积，不然照理来说应该差不多按摩或什么这些就会好了。对。然后他就帮我针灸，然后也是去电疗，我就觉得说，哎，有好多了。但是在那种就是季节性转换变化的时候，我还是会觉得很不舒服。这个脚的问题哈，当然这个也就像刚刚乃哥讲的，也不要危言耸听。现在每个脚有稍微麻的，全部挂心脏科或者神经科，也没有那么夸张。大部分人确实还是像金颖一开始讲的，就是说可能只是譬如说最近太劳累啦，走路走太多啦，一些乳酸堆积的症状。但如果说你这个脚麻或疼痛的情况一直都持续没有好，可能好几个礼拜，你就还是要做一些区分，甚至要去看医生。怎么区分呢？像之前节目也常常讲，如果是老人家，你去摸他的小腿肚，发现他的肌肉量是很少的，松松垮垮的，其实要怀疑一个叫做肌少症。这个之前很多专家提过了，可能他年纪大了，缺乏运动或蛋白质摄取不足。但如果是年轻族群的话，一直都没有好的话，就要想2件事，一个是神经的问题，一个是血管的问题。我常跟病人讲，我们身体就是2条高速公路，跟台湾一样，一个中山高，一条福尔摩沙嘛，就1高2高，一条叫血路，一条叫神经。所以你这高雄这边如果出问题的话，一定是从台北下去这一条，要么就是1高出问题，要么就是2高出问题。所以一条是血管，一条是神经，所以要么就是神经压迫，要么就是血管阻塞，这2个机会最大。我之前有一个病人他是一个70岁的先生那本身就有习惯会去，就是每天早上起来去公园绕圈圈散步快走这样。那他一开始他其实以前体能状况很好，因为他从年轻就这样子有这样的习惯，其实状况都不错，可以很顺利的走完1圈2圈没有问题，回家洗个澡这样。但他有一阵子，最近大概3个月4个月开始，他觉得他有点没办法走那么远。一开始的时候，他可能走一段路需要休息一下。休息一下好了之后，因为脚会痛，所以要休息一下。休息大概做了大概5分钟之后，又觉得好一点了，就开始走，可能走一段路又要再休息一下。一开始他那个公园最早他是可以1次绕完，慢慢变成说可能要分2次，到最后就是接近快要来我门诊的时候，大概最后1个礼拜，他这一个小公园他会停大概10次。就是大概走个10公尺，他就觉得脚不行了，所以后来觉得这个太奇怪。他一开始是归咎于说年纪大了，体力不好，但到后来他觉得一个小公园走10次，这已经不是年纪大的问题了，这应该是有其他问题。所以后来才来医院。那他一开始先找神经科医师，那神经科医师检查发现，神经没有太大的问题啊，所以他才来挂我们心脏血管科。那后来我们去帮他做了一个叫超音波的检查，确实他在左边的脚，左边的那个大腿这边的血管有一点狭窄，就是血路从8线道可能变1线道，血路过不太下去。所以后来为了解决他这个问题，我们就用所谓的心导管的方式，等于是进去把它拓宽了，把马路拓宽。拓宽之后，他血路下得去之后，其实后来他回去行走之后，走的时间就变延长很多。当然不可能一出院就恢复到之前一样，但是比他入院之前好非常多。他起码可以分2次把一个公园走完。所以确实就是再重申一下，如果脚这个状况有问题，其实如果不是肌少症，你就要考虑会不会是神经方面或血管方面的问题。像现在朋友提醒我们了，有时候去做健康检查，或者去心脏血管科，其实要不要做一个颈动脉的血管的检查？对，颈动脉也是我们很重要的。对如果你狭窄或有栓塞的话，其实都很危险的。对，因为其实全身的血管是一体的，所以不会说你脚的问题，脚完很漂亮，但是脖子塞住，这很少见。所以做颈动脉的好处就是说，因为颈动脉是最靠近皮肤的血管。你不可能直接看到心脏或脚的血管，但是你颈动脉你轻轻的那个超音波探头一看就看得到，很容易看到。对，如果看到这边有问题，就可以推估说你的血管品质可能不太好。所以它是一个可以做一个评估的一个项目。对，像刚刚陈医师说的嘛，就是假如是下肢的酸啊痛啊，就是要考虑就是神经压迫或血管压迫嘛，那可能
这边用一个案例跟大家讲一下，说你怎么去区分。啊，我讲案例是我自己的亲阿嬷，我阿嬷她年轻的时候是种田的，所以她其实就是体力啊、身体状况是非常好。她到60几岁都还可以自己搭公车，然后去逛菜市场，然后去到处跑来跑去都没有问题。可是差不多到70岁的时候啊，她就突然身体就出状况，她就觉得说，哎，奇怪，怎么现在走2步路脚就会很酸又很痛，没办法走。然后没办法走以后，就只好找个地方赶快休息。然后休息以后再起来再走，还是没有改善。那这边的话就可以区分，就像刚刚陈医师说，假如你是血管被压迫，你会走路会酸会痛，但是你坐下来休息以后，你起来你会好，你还可以再走一下下，然后你再休息。但是通常这种神经的压迫就比较不会，神经的压迫压到就会很痛，然后你坐下来休息再起来再走，还是一样很痛，没有办法借由休息去改善。那我阿嬷就是这种状况，然后她就觉得不对，她是不是老了，脚没力，然后她就打电话给我。那我一听到关键是说又酸又麻，那我就这个不对，这应该不是老化，然后就问说阿嬷你今天走路敢会好，敢会好电到？然后有时候突然瞬间好像有被电到这样，有啦，一半该要有这样，有1次2次好像有被电到。那我说你这个不是阿嬷你这可能椎骨神经痛，结果他就去看嘛，结果就确定他是椎间盘突出。那他还因为他骨质疏松，结果他的那个脊椎骨有一点就是压迫性骨折，结果就压到神经，结果后来才会麻，才会酸，才会痛。后来就去拉腰啊，然后还去打骨水泥。最后还是开刀，才变得比较改善。是哦，对。像我的腰也是很不好，有时候我就是突然的就好像就刚才讲的电掉，完了我就知道完了，就开始腰这个你看，我们早上去洗脸台有没有？最起码一定要这样洗脸嘛，都下不去，你知道都要这样蹲着。去刷牙，真的完全出不了力，就那个地方是完全出不了力，压迫到。你现在还会这样？我就偶尔就没像我抱外孙，你知道吗？一抱几天了，那问题就来了。那我就要去爱天龙桥，然后我吃一点这个肌肉松弛剂啊，就慢慢改善。那只要不搬重物，这都是抱外孙坐着抱。他不愿意坐着，你抱了那就指东指西啊，去哪里啊？你等以后外孙你就知道了，好不好？好，我们看看有什么呢 ？Top 3是常抽筋就是缺钙，真的小心代谢疾病的问题哦。以前我妈妈常常半夜小腿抽筋，那我们想说，就可能就年纪大了嘛，对不对？还有我妈妈这个地方常常痒，来莲啊，这里好痒啊，我也是放在心里面，只是。就是没有这种医学的尝试，对啊。后来我隔了几年，我就讲我妈妈就是胆管癌，就我这样追溯过来，我在想这些是不是都是一些征兆？我回应一下乃麟哥，这真的可能是跟胆管有关系。是哈，因为其实临床上有一种叫胆汁淤积的那种肝硬化或者是黄疸，会造成皮肤瘙痒啊。为什么会瘙痒？因为我们胆管是排胆汁的嘛，其实胆汁是肝脏做的，胆管只是像排出胆汁的一个通道。胆管有癌症，所以塞住了嘛，所以它胆汁排不出去。那胆汁排不出去，其实会。所谓倒流到血液里面，那你的血液里面可能胆红素就会比一般人高。那其实胆红素高的时候，研究发现它会刺激我们人的那个皮肤层里面的末梢神经，所以你就会无缘无故这边痒那边痒。挂号，我做成这样我是都小腿抽筋很严重，而且是我女儿很小的时候，我记得那一阵子就是常常小腿抽筋，然后是睡觉，我可能不小心换一个动作太快，我就整个抽筋像被电到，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开始按摩啊，然后伸展都没有效，我后来就找到一个方法，就是我就真的很痛嘛，然后我就站起来。原地跳，跳50下，就真的可以，因为很痛，就心可以跳，可以跳，你就不要管它，一直跳，会不会更严重啊？跳完就很好睡，就因为就不再抽筋了。还有那个时候我在当啦啦队，然后白天又在展场工作，就穿很高跟鞋，然后就跟我妈讲说，为什么我会脚这么会抽筋，是不是有遗传疾病？她说没有啦，你就是还在长高。然后
然后后来我女儿就是有一次写作文，就写说，我觉得我妈妈半夜很奇怪，都会起来跳绳。其实我很害怕，然后不知道老师可不可以帮我跟我妈妈说一声。打到一，不要晚上半夜会踢档啊，真的会要以为他说晚上在跳绳，跳那个大会操。我就问他说：“你干嘛不告诉妈妈？”然后他就以为你是僵尸，他还讲，他很怕我叫他一起运动。这是什么荒谬的故事？其实抽筋哦，它有分整个系统性的大范围的，或者是局部的。哦，那当然你说如果是全身的那一种的话，可能就是跟你流汗啊、电解质失衡啊，或大家觉得什么缺钙、肝肾机能非常差的病人，糖尿病，甚至高血脂没有控制很好的病人，尤其是高血脂的病人，他常常会觉得肌肉非常非常紧绷。那局部的部分呢，有可能就像你早上站展场，然后肌肉过度疲劳，站了那么久，乳酸堆积很严重，然后呢，你变成就是说你也没有很好的一个进出的这种代谢的这种状况，所以它就累积到你半夜的时候，它就爆发起来，你就造成局部的一个抽筋的一个状况。我自己的案例是一个30岁的一个女性，那她在10年前开过甲状腺亢进的刀，那也都没有像您讲的这种抽筋的状况，就是大概10年过后来找我看的时候，她觉得说，很奇怪，他最近开始有一些抽筋的一个状况，而且抽到会非常痛，半夜痛醒，然后这边坐很久啊，然后要在那边热敷很久才会好。他就觉得他会不会是有什么很奇怪的一个病？那结果后来我们把他抽钙离子，真的是有低一点点，正常的钙离子到8.5到10.5，他就在7.8那附近。那7.8那附近也不至于就是说会让你抽筋抽得这么厉害，因为其实我们钙离子的代谢跟我们的肌肉量，还有我们刚才讲的这种运动有很大的关系。那他现在30岁，他刚好快要结婚了。那要结婚的时候，他为了自己的身材，他就非常的克制自己要吃清淡一点，而且呢会刻意的去做剧烈的运动，去让自己赶快体态瘦下来。那因为听他的内容就吃一些青菜那些东西，清淡节食的时候，你的蛋白质的摄取量跟钙质摄取量降低。第二个，他选择的运动。因为我们常常讲要增肌减脂的运动，不是去跑马拉松什么很剧烈那一种，但是他选择去跑那一种其实很剧烈的大量流汗的运动，其实他第一个消耗的就是肌肉跟水分。那在他没有好好把它补回来的时候，他只是看到他的磅秤一直下来，他就很高兴，结果就造成他现在的钙离子的状况这样子。那一般我们之前开过甲状腺的病人呢，其实偶尔也会因为年纪越来越大的关系，他的副甲状腺供应的血管，有的人也会慢慢的一个退化，这时候也会造成他调节钙离子的能力低下。所以这几个东西把它加起来之后，就告诉他讲说，第一个你的食物必须要对，蛋白质。营养素也是要补充够。第二个，你运动，你为了要雕塑你的体态，你要运动，不是一直选择这种大量的这种电解质流失，然后你又不把它补充回来的这种运动。所以就是跳50下是白忙一场。其实我觉得认真讲哈，我们常常看到瘦瘦的女生常常有高血脂的问题。第一个你要去看看你有没有高血脂的问题。第二个就是说，像这一种东西跳一跳会好的，其实常常是局部的血液供应不够好。那这种东西其实当你的肌肉量够多够好的时候，其实你调节血液的供应就会调节得很好，就比较少会有抽筋这种问题。其实身体里面钙不是只有低才会抽筋，大家更要注意的是血钙过高也会抽筋，所以你要补钙是 OK， 但是我建议大家不要过于不及。血液里钙高的时候比缺的时候抽筋更严重，所以大家不要因为听到说缺钙会抽筋就补过头，应该要补，但是不要过量，这样这是重点。那另外其实抽筋不是走电解质哈，就是身体很多器官都会抽筋。我们以前遇过一个，就是一个阿伯啊，他的话就是平常身体没什么状况，他可能就是1、2年去诊所抽个血，然后抽血报告一般也都正常，所以他很少看医生。但是他的有一个老毛病，就是半夜睡到一半常常脚抽筋，结果有一次他就是半夜抽到痛到他醒过来了，他想醒过来了嘛，他睡不着，那我可以本色结合啊，他就想起来就去尿尿，结果他就在浴室跌倒，那因为年纪很大了，跌倒很严重，对不对？就立刻被家人送去急诊，然后去急诊就一定会做电脑断层啊，然后基本抽血啊，什么都有做，还好，头没怎么样。
结果抽血报告，医生急诊室医生跟他说，你肝指数有点不正常，正常大概40，你大概60、70，再回诊去给肠胃科看一下这样。那我们就帮他检查嘛，结果头撞到没事嘛，就帮他做个超音波看一下肝，不做还好，结果一做，阿佩，你怎么已经好像肝有点差，有点肝硬化。对，然后他听到就说，我没在看医生哎，我身体就好哎，我没看过医生，你太起来都讲我肝硬化，然后结果我就给他抽血，结果发现原来他是 B 型肝炎带原者，但是他从来不知道，所以他从来没看过医生，所以他才会一来的时候就被检查说肝硬化。那我们再回过头，肝硬化跟抽筋有什么关系？因为其实肝硬化的人统计发现，肝硬化的病人大概有60%到70%半夜会脚抽筋。哎，真厉害！完蛋了，不要再喝了。我承认我熬夜。我们一起挂号，一起手牵手去挂号。那教大家一些撇步，像你肝不好，半夜会脚抽筋，你要补牛磺酸。因为肝硬化的病人常常牛磺酸缺乏，然后牛磺酸会影响我们肌肉的那个电流的传递，就是让你肌肉的电流不稳定，所以常常肝硬化的人，因为他牛磺酸不够，他的肌肉电位不稳，常常会无缘无故抽筋。你去补充一些那个含牛磺酸的食物，像蛤蜊啊、秋刀鱼这种都可以，然后再给他开一些抗那个肌肉松弛的那些药，它慢慢就会比以前好比较多。其实我们今天在讲的是最容易搞错的症状。大家会觉得抽筋就可能是缺钙，其实还有其他原因嘛。可是有时候你身上会觉得麻麻痛痛的，你可能以为是抽筋，可是其实不一定是抽筋。有一个30几岁的一个上班族女性，然后她就是常常睡不好，半夜容易惊醒，然后又中了，中了，中两个，从头中到尾。然后她就是觉得说，怎么办？就是一直很困扰，晚上睡觉都睡不好。然后她老公就跟她说，我看你半夜好像会打呼啊，会不会是什么睡眠中止症？然后她就来我诊所，然后做睡眠检查。帮她做睡眠检查后发现，其实有打呼，可是没有睡眠中止。不过我们透过录影的时候，我们可以发现，她晚上睡觉脚会一直乱动，她就会伸手去抓，然后抓一抓就醒过来。对，就是从此睡眠就一直被中断，所以整个晚上都睡得不太好。后来帮她抽血，发现她其实她讲的这个症状不是缺钙，她其实有一个严重的贫血，对，她是缺铁性贫血，她这个症状叫做腿不宁症。我们会因为她那个缺铁的话，造成她脑内有一些多巴胺分泌变得比较低，然后所以造成她肌肉会不自主，就会有感觉的异常。对为什么会贫血？就是我们后来问一下，发现原来过去她有这1年啊，她的月经量来得越来越多，然后帮她转到妇产科的时候，发现其实好像有子宫肌瘤，造成她月经量越多，可是她也没有在意，因为还没有到有一些什么低血压或者是症状，可是结果反而是以这种来表现。对，我们送去妇产科门诊给她治疗完之后呢，上个礼拜她又回来了，然后她就换她老公说，医生非常谢谢你治好我老婆，可是她现在睡得好，打呼更严重，反而影响到我睡眠。对，所以就是现在继续在治疗他老婆的打呼的问题。我们再来看看我们的 Top 2，拉肚子就吃坏东西啊，当心恐是妇科疾病。本身就是很喜欢吃东西，然后那一阵子就比较没有时间运动，我就想说艺人朋友就会推荐讲说怎么样可以让你排便比较顺畅，然后我想说好，那就来试试看，然后就弄了一罐类似酵素这种东西，就想说你吃下去，他还有跟我讲说标榜是你吃什么就会拉什么，就好巧不巧那天晚上我就是吃了太多麻辣锅了，想说好没关系就忍痛一下，然后过几天有一个很重要的工作，然后明天不用上班，他要跟我讲你吃完之后8个小时内你不要离开就是厕所很远的地方。我想说隔天不用工作，那我就今天晚上就给他吃个5颗好了，因为他一次是说吃10颗，但是你吃5颗的话，就是先慢慢的就是增量，然后就吃完5颗之后就觉得好像就是过了2个小时都没什么太大的感觉，然后刚刚肚子已经吃很撑了嘛，想再去吃个5颗，过了没多久。我就开始觉得，有那种绞痛感差不多可以去上厕所 ，OK， 然后再过一下，可以去了，我就去厕所，然后开始上厕所，然后上，
那种绞痛感我真的形容不出来，就它就很痛很痛，我就觉得太好了，它是要连我的宿便都要把我排出去，然后就全部上完之后 OK。就出来外面想说可以休息一下，当我坐下去的时候又想上厕所了，然后再进去。可是我在上厕所的时候，我就觉得那种痛感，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就一下子右边痛，痛完之后换左边痛。然后我就觉得很不舒服，然后整个晚上就没有办法好好睡觉，已经拉到有点虚脱了。然后他有跟我讲说要多喝水，我也是一直喝水，然后晚上就一直频频起来上厕所。我想说差不多了吧，8个小时该过去了吧，终于看到天亮的曙光了。8个小时过去之后，我还是觉得很不舒服。我想说是不是我吃太多了，还是第一次吃，所以那种感觉比较强烈一点。然后不行，我要开始吃东西，不然的话就没有东西可以拉。我就吃一点点早餐，吃完之后啊。好死不死，开始狂吐，然后说，哎，怎么会变这样？下面完了之后怎么变上面？开始觉得这种状况不太对，已经过了12个小时了，不行，我一定要去看医生。我去看医生的时候，医生就跟我讲说，啊，你讲一下你的症状。我就说，我就是上厕所啊，上完之后右边的肠胃痛，然后开始换变左边，然后那种痛感跟一开始开始变不太一样，会有那种绞痛，然后会那种抽痛。完了之后我就开始吐，然后他就说 ，OK， 好，你这是诺罗病毒。就根本不是什么我的酵素这种问题，不是那个产生的效果，不是那个产生的效果，已经开始是别的状态了。然后我还一直觉得说，哇，这个酵素真的太强大了，然后就已经开始有各种不同的问题。然后他就说，我帮你打一根针你就好了，真的。然后打完之后，我回家之后，哎，就没有吐了，开始可以吃一点点少量的东西，就补充一些，就是不要太多的水分，然后开始觉得。好像有变好一点哎，那个酵素还要继续吃吗？我现在是不敢吃了，就留着。所以那就是诺罗酵素嘛。是。他那个叫取名叫诺罗酵素。对。回应一下静，其实你那个状况一般来讲，你单纯吃酵素，大部分都是一些含番泻叶成分，一些辅助排便，所以基本上吃那酵素。不太会吐的啦，所以基本上你吃的东西应该都是隔天的早上或到中午前会正常的排便或者稍微比较稀，所以像你的症状是又吐又拉，很明确就是应该跟药物是没什么关系。那其实我们今天讲的除了这个以外，大家要小心说肚子痛不是肚子的专利啦，像我们这边讲说，哎，有可能是妇科疾病，对不对？其实我们跟大家说，一般你肠胃炎拉肚子很少会超过1个礼拜的，是。可是假如你拉肚子超过2个礼拜以上，你就要特别小心，因为这个肠胃科认为这个是叫比较算慢性腹泻，通常超过2个礼拜有可能是什么？有可能是内分泌，比方说甲状腺机能亢进，好，或者有可能是妇科疾病，像子宫内膜异位。哦，甚至有一些肠胃道免疫失调，像我们以前会听过什么克隆氏症啊，溃疡性结肠炎啊，这种慢性肠胃发炎的疾病，都可能造成你拉肚子超过2周。我以前遇过一个37岁的年轻的妈妈，那她的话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她一直肠胃不好，她常常每个月时不时就是会得肠胃炎，诊所医师就跟她说你急性肠胃炎，然后也真的吃了药就会好。所以他就常常就是反正时不时跑诊所嘛。他以前痛的话都是一痛就拉了就吃药没事，就这次不是，这次是他突然半夜痛得很厉害，那个症状比以前痛的厉害很多倍。但是他这一次反而没有办法排便。那我们看的时候一般就会问说，那你痛哪里？他就说是痛肚脐的左下方。那这边其实是。大肠我们叫乙状结肠的地方，那一般超音波是不会扫肠子的，因为肠子很多空气不好扫。那反正我就想说啊，就帮你扫看看，然后结果一扫，结果不是肠子，就一扫发现，那你左边下面有一颗6公分的东西耶。对，然后他一听吓到，而且我们看起来他那个像一个囊肿，就是俗称的水泡，可是它里面那个囊肿里面的水不干净，是有那种。脏的，所以我就跟他说，你这个有可能是左边的卵巢，有可能是巧克力囊肿或什么造成的肚子痛。然后我就说，我问你哦，你说你以前常肠胃炎哦，你有没有回去回想一下，你每次肚子痛跟你排卵还是 MC 有没有关系？结果他后来想一想说，对，好像我常常都是在。排卵期来 MC 前后，我才会去得肠胃炎呢。我好像平常不会呢。我说，那你这个其实很有可能是就是子宫内膜异位或巧克力囊肿，然后就确定他肠道都没事嘛。然后后来去给妇产科看，他真的是一个6公分的巧克力囊肿。所以后来他就接受治疗，就后来就不会痛了。
就真的不会痛。我觉得女生通常普遍都会便，因为像我也是有便秘的习惯，所以呢，我都也是吃酵素或益生菌。可是我觉得在怀孕当下，你那个便秘会更严重。你跟妇产科说我有便秘，那他就会开软便剂。那时候我在当下想，哇。妇产科医生开的软便剂是在怀孕当下可以吃，那我既然没有怀孕，我就可以一直吃喽。所以我后来便秘我就都吃软便剂，后来发现很不好，就是从2颗、4颗、6颗要加，double成长，你知道吗？那就觉得有点害怕。可是后来又发现，平常是这样吃的，如果便秘的时候你可以这样吃，可是呢，MC 来的时候。我反而上的比较顺畅，对，就不用吃，也不用吃酵素哦，也不用吃软便剂。我也是啊 ，MC 来对嘛？对啊，你看大家都一样，整个清的很干净。所以那时候想说，哎，只有生理期来说，哎，特别上的比较干净。可是只要过了以后，就开始可能要吃酵素啦，或是这些。因为子宫的外面都是大肠啦，就是子宫其实前面是膀胱，后面就是直肠嘛。所以当你子宫很肿胀的时候，或者甚至有时候。有一些轻微像发炎反应的时候，你很容易会刺激到后面的直肠，会让你产生一种想要排便的感觉。所以我们肠胃科常常是妇产科的一个受害者啦，就是说其实跟我们肠子没有什么关系，可是他都会先因为胃肠不舒服先来看病，所以久而久之就害我养成要扫人家子宫卵巢习惯。太常遇到了，只好去看一下肠胃科兼妇产科，但是没有做内诊，没有兼。现在 Me Too 很严重，我没有做检查书。没有，其实跟消化道有关的医生，像我们常常半夜被会诊那种肚子痛的，他们会找外科说到底消化道要不要开刀。它其实有时候是女生的骨盆腔发炎，也可以造成下腹痛，然后因为有发炎反应，你就会拉肚子啦，甚至有的人就便秘嘛。然后包括子宫肌瘤的压迫，它也可以造成肠阻塞。那肠阻塞的时候呢，明明子宫肌瘤一大坨在那边，急诊医生就会你说，哎，你觉得这个肠子有没有被塞住？要不要做什么？我自己的那个案例是这样啊，一个60岁的一个女性，那当然她有一点就是说，排便大部分是不太顺的，可是有时候她吃了泻药之后，她就会拉得一塌糊涂。她家族有大肠癌的这病史，那会不会其实她根本是大肠癌，又60岁，所以我们就帮她排检查，哎，其实也没有。后来想一想，就去帮他验一个维生素 B 群，结果他 B12的数值，那一般是200到950，他一验，他只有大概70、80而已，也就是非常大量的一个维生素 B 的一个缺乏。那一般人不太会去注意这件事，但是很明显的维生素的一个缺乏的话，它会让肠蠕动变得非常非常异常。它不动的时候，你排便就排不出来。那后来这个病人把他维生素 B 补起来之后，其实他就回到可以2、3天解一次大便的频率，然后就不需要再去吃那个泻药。好，我们来最后我们的 Top 1，头晕冒冷汗是太疲劳，竟有可能是中风的警讯。这不是危言耸听啊。当你如果说有这个头晕冒冷汗，合并有一些胸闷、心悸、胸痛的时候，甚至严重到人会昏倒的时候，就要怀疑说你是不是有潜在的心律不整。大部分的心律不整都是良性的，良性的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发作一下，但是过一阵子就好了，没有什么特别的不舒服。但是重点是心律不整里面有个叫心房颤动，这种心律不整是很危险的哦。这种心律不整的话，它统计上来讲，它会跟中风有关系。我们正常的心跳是规律的，那心房颤动就是心脏无意识随意的乱跳。正常心跳是规律的时候，你的血流是规则的流动的。但当心房颤动的时候，因为它心跳是不规律的，所以你有时候心脏血液流得很快，有时候又流得很慢。这样快快慢慢不均匀的时候，其实血流就会产生所谓的漩涡，那就会产生所谓的血块。简单讲就是流动的不顺畅，就会产生血块。会血栓？对，血块就是血栓。那血栓在身体产生就有危险，因为它等于是一个固态的东西，它只要塞到血管就会产生出问题。如果是塞在心脏的血管，就是产生心肌梗塞；如果塞在脑血管，就脑中风。所以因为心房颤动这个心律不整，它是会心脏乱跳，会导致血栓，所以才会增加中风的机会，达到5倍。我之前有一个病人大概才40几岁，年纪很轻，他就是常常会觉得在家里面有时候工作或者是太忙的时候，就突然心脏有点不规律的乱跳。但是每次等他想要到医院的时候，再做检查都好了。那但是一回家之后，可能譬如1个礼拜又会发作个2、3次。那其实非常苦恼，因为心律不整有时候是偶发的，它不是一发作之后就一直不会停。如果是这样，反而对医生来讲还比较好检查。所以其实现在有很多不管是厂商或什么，其实都有设计一些就是在家里面就可以及时帮你做一些心电图检测的东西的仪器。
其实这种东西对我们心脏科医师来讲，或者是对一般那种有心律不整困扰的民众来讲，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武器哦。你有这些东西，你可以在家及时做一个检测，然后再把这个结果拿给医生看，其实就可以知道说你在家里发作的到底是不是我们讲比较严重的这种心律不整。好了，现在我们讲这个科技啊，日新月异啊，这个平常我们量的这个量血压的血压计，今天它不一样了。哦，今天我们可以讲说是心电图了，对，它结合心电图，血压跟心电计结合心电。珍妮姐很上手，你知道？对，因为我跟你讲，其实重点是我们家也非常需要，所以我才有准备，好不好？来给大家。这现在很方便连接，它现在很方便，手机它其实就是一个手机，直接放那，直接它连它的那个 app 就放在这里，然后你只要这边2只手，就是4个点都要按到，食指跟大拇指。哎，对，然后就是它这边都有这个，有没有看到铁片的地方？2边，所以你等于4个铁片都要碰到。那我请拉拉帮我按一下开始，好，按一下就开始。好，有没有？它开始测量了。哎，真的很像那个大型机械，就像我们在医院做心电图一样哎。它顺便会量你的目前它现在血压在上升，哇，指数它会到一个顶点再下来，下了。好快 ，OK， 好方便，测完了，几秒钟而已，几秒钟。那我来正常窦性心律。哎呦，正常，它是正常窦性心律。哦，那这个需要挂号吗？哦，这个不用挂号，这个也顺便跟大家讲哦，因为其实我们很多病人来门诊会拿健检的报告哈，就说我这个报告写窦性心律哈，看起来很可怕。那反正最简单翻成白话文，窦性你把它翻成正常。你就不会想下那么多。就正常的心率是多少？对，窦性其实就是很文言的说法，说你这个是正常。你如果这个它上面写的是心房或心室开头，不是窦性开头，那就有问题，那就可能要找医生看。哦，所以像珍妮姐这个，她写正常窦性心率就是非常正常，心跳是规律的，没有问题。所以名称很重要。其实我刚刚已经被吓到，我好怕等一下那个心电图不准，你知道吗？像我外行人看那个跑的也都蛮平顺的，对不对？刚才已经我要挂号很多，其实我有点紧张，你知道吗？其实你紧张是你抽筋的问题。对啊，因为其实我像为什么会接触这个，主要是因为最近就是太多名人中风的问题，然后都是突然就猝死，这种让我觉得蛮紧张。再加上我婆婆本身就中风，那她脑中风，她其实已经生理半边将近20年是没办法动。是哦，在家里我们一定都会帮她量血压，那可是你知道有时候血压高，你就会很紧张，那就要。量完血压发现血压高怎么办？就会想要赶快送去医院看心电图，因为怕他再2次中风，那会更危险。所以每次要再送去，因为他住在园林，所以他只要发现血压不稳的时候，他就会打电话。你知道那个动作很麻烦，打电话给我们，我们再从台中可能开车去接他，然后再把他接来台中，可能送去荣总医院去检查干嘛？其实花费的时间太长，有的时候很担心，就是可能在这个长时间来不及怎么样，那就对你耽误到就很危险。它是可以直接量你就是你的心，就算你在家里就可以直接看到你的心电图的那个有没有很规律，马上也可以传给医生看。对，然后你其实马上知道说，而且它又是手机呢，我可以直接截图，直接传给医生。问你说，现在这个状况我要怎么先要怎么去做一下处理，我再赶快把人送到医院。我可能对我来讲，我就会比较方便。除了保护我们，也是要保护自己家里的长辈，因为现在这种血管的疾病真的很可怕。哇，这也真好哎。对啊，现在好方便哦。是哦。对啊，其实就当你真的家里发生问题的时候，其实你要紧急做的时候，第一个要么是到医院来不及做，要么就像珍妮姐的故事，她可能需要花很多时间才能到医院，很多的成本。所以不管是哪一种，其实你如果能够在家及时做，都可以克服掉这些问题。所以现在有公司有仪器，有这样的仪器，其实我觉得是福音啊，不管是对病人也好，对医师也好。所以我们会建议说，如果你在家里突然发生有这个类似像我刚前面讲胸闷、心悸、胸痛的症状，你有这个仪器就赶快做测量哦，然后知道这个结果之后给医生看。即便是你平常没有这个症状，你如果是高风险族群，我们也会建议你说，你其实定期，比如说1天2天，你还是量测一下，因为毕竟有些少数的心律不整，其实是心房颤动。我刚刚讲这个比较严重的心房颤动，有些人是无症状的，就他们自己没有感觉，但是他事实上是乱跳的。这种还是有风险，所以不管有没有症状，其实你有一台机器是我们讲保命嘛。所以再重申一次，为什么今天这么重视这个心房颤动这件事？最主要就还是那个5倍，它会增加5倍中风的机会。中风这件事情其实很危险。我们前面也提到，其实最近很多名人，不管是国内国外，其实中风过世，甚至有时候我们还会认为说中风过世还相对比较好。为什么？你反而
我们讲半死不活，半死不活更危险。哦，你家人的肠燥的问题送医院啦，或者是你每天给他喂药等等，其实是对整个家庭、对整个社会是一个很辛苦的事情。没错。所以怎么样去减少这件事情？你不要等到像刚刚乃哥讲，不要等到嘴歪眼斜了，躺在那边才来后悔说啊，怎么没有早点发现？我们国家有统计哦，超过80岁的人和年纪大的人，大概有将近1/4可能有发生过心房颤动，就是我刚讲这种严重的心律不整。哦，所以年纪大的、有三高的、哦肾脏不好的、哦等等，或者你已经有心血管疾病的这些人，我会更建议可能家里要备一台，就定时去做检测。那你检测之后，如果真的发现我刚讲这种心房颤动这种危险的心律不整的话呢，就赶快去给医生看，这样才能避免说将来发生我们刚讲中风啦、心肌梗塞这些问题的机会。只要能够不发生，其实生命就会比较美好，就不会再让大家就是后悔莫及发生那么严重的事情。我们今天聊这么多容易搞错症状，但希望大家都不要遇到啦。可是我真的遇到，要寻求正确的方向。所以呢，大家不要觉得自己判断就是对的还是要请教医生有100%准确的对症下药。是，好，谢谢大家，谢谢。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